好，我们一般说呢，这超高大楼都会设置这个阻尼器，大家都原本认为说阻尼器应该是这样子念法的。不过呢，这大陆现在说它其实念法是阻尼器，因为它就是阻止的意思，要保持大楼遭遇强风或者是地震的时候稳定，而且这种装置必须要放在接近楼层顶部才会发挥最大功效。位于浦东的上海中心大厦，楼高632公尺，是排名世界第2、大陆第1的摩天高楼。这样的超高楼层几乎直入云霄，需要克服的困难也不少，包括强风和地震等自然现象。怎么办？交给阻尼器来解决。有了这个阻尼器，当风使楼体摆动的时候，阻尼器会产生与大楼运动方向相反的摆动，来抵消建筑物的晃动。有了这种装置，就可以保持超高楼层在遭遇强风或地震时的稳定。现在问题来了，阻尼器要摆放在大楼的哪个位置才能发挥最大功效？实验员用20公斤重的圆球来模拟大楼中的阻尼装置，将分别放置在大楼模型的上、中、下3个位置。当震台开启时，模型将会左右摇摆。一旦大楼模型的摆动范围过大，就会碰到两旁的红色激光，触发声音警报。好的。震动器开启。我有一种预感，它要塌。看来阻尼器放置在楼层底部，没有完全发挥稳定超高建筑物的功效。现在放置在楼层的中间部位，看看阻尼器的效果。请各位别忘了，我们稍后要验证的是，究竟哪一种情况下摆幅最小。震台启动，阻尼器开始晃动了，开始晃动了。但是，实验停止。哎呦！赶紧停下来！震台停。现在剩下最后一个选项，放在建筑的上层，答案就看实验结果了。风来了！风来了！哇，这个现在好像楼体稳定了下来，阻尼器开始发挥作用。楼体现在没有超出警戒范围，仍然还在安全结构范围内。阻尼器还真的在发挥作用。阻尼器对，在跟随。它是在往相反的方向摆动。实验结果放在建筑物的上层，阻尼器可以发挥稳定效果。回到现实生活，上海中心大厦的阻尼器也确实建置在126楼，证明实际情况和实验结果一致。我想说关于这个字的读音问题，不叫阻尼啊，就是这个字尼实际上是有3个音。第3声你是阻止的意思。阻尼器的设计有多种原理，但是最根本的始终是让振动体本身的动能做功消耗掉。有一种非常简便的阻尼器的设计，就是让金属穿过磁场，那么磁场会在金属体内产生涡流，这样的话就把这个振荡体的动能转换成了电流，然后最终转换成了热能，达到了减震的效果。其实要维持超高楼层的稳定，除了建置阻尼器之外，还有采用悬浮结构，在核心墙加装弹性强化装置等等，都可以达到减震效果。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为了进一步探勘火星，美国太空总署5月初发射探测器洞察号，将近7个月的飞行，26号是成功登陆。从进入火星大气层到登陆的6分半钟，是决定成败的重要关键。由于这段时间工作人员无法操控，也收不到讯号，所以只能拼命的祈祷。当登陆成功之后，所有人兴奋的大叫庆贺。50 meters, constant velocity. 随着广播员不断倒数，每个人脸上也越来越焦躁。能不能成功，就看这一刻。Touchdown confirmed. 一声登陆成功，全场瞬间爆发兴奋欢呼声，所有工作人员开心的互相击掌。
美国太空总署 NASA 打造的探测器洞察号，今年5月5号从地球出发，飞行了将近7个月，26号下午顺利登陆火星，也是 NASA 第8次完美降落。And we're going to go from 12,300 miles per hour down to 0 in a matter of 6.5 minutes. 在6分半钟内，速度要从逼近2万公里瞬间降到几乎静止。洞察号又承受摄氏约1500度的高温。And then once we've entered the atmosphere, the drag in the atmosphere slows us down, heats us up, and the heat shield protects us during that time. Once we've gotten down to a low enough speed, we'll deploy our parachute. The parachute will slow us down even more. 使用了降落伞抛弃隔热罩，落地前再与降落伞脱离，并用推进器把速度减到最低后落地，这个登陆过程才顺利完成。还立刻拍了张火星表面的照片报平安。We're going to explore the deep interior and try to understand how active are the quakes on Mars. And then we're also sending a probe that's going to drill into Mars about 10 to 15 feet. And it's going to understand the heat that flows from the core of Mars. And so all this information will help us understand, is there a liquid core, a solid core, how did Mars form as a planet? 这趟探勘任务为期2年，确认太阳能板运作后，洞察号会利用机器手臂放置探测器，接着再深入研究火星内部状况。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全球正掀起交通革命，除了环保车辆相继问世，交通载具的共享更成为了都市计划当中不可或缺的元素。不过，在日本却有一个智慧社区，以社区居民为单位进行交通载具共享的实验，希望透过这种方式来实现环保与永续交通的目标。这或许是许多人梦想中的家。从室内的空调到水龙头流出来的水温，甚至是天花板上的灯，都能靠墙上的智慧面板或是手上的智慧手机直接下命令。这是日本的智慧住宅，只不过智慧的可不只有住宅而已。物联网的技术让智慧宅在全世界成为潮流，但是在日本，他们却以智慧宅为中心，打造智慧社区。街づくりって普通はインフラから作っていくんですけども、我々は人々の生活スタイルがサステナブルでスマートになるためにはどんな生活になっていくんだろうか。先预想智慧生活的样貌，再来打造智慧社区。家家户户的屋顶设置了太阳能板，住宅旁的蓄电池可以用天然气来储备电力，这些都是为了智慧生活追求的节能目标。而且为了让社区民众一起提升节能意识，只要上网，每个住户都能查询到自己家里的节能数据。8月はその二酸化炭素の排出がマイナスなんですね。それが月々にどういうふうに変動していくかっていうのも僕は分析自分でしています。其实除了家庭生活需要节能，智慧社区更希望居民连交通生活都能更环保一点。为了方便居民使用电动车，每户住宅除了设有充电设备外，智慧社区里也引进了最新的共享概念。エコな街ってガソリン車少なくしましょうとか、車に乗らないようにしましょうということになるんですが、それだと人々の行動性を失っていくことになりますので、そうではなくて、そういうシェアリングサービスを活用することでもっと行動的に活動していきましょうと。从能载小孩出门的电动脚踏车，到全家一起出游的电动车，智慧社区里提供了不一样的交通选择。不过，这样的社区共享概念还是有先决条件。如果这一个社区的人，他们自己本身的文化跟共识，他没有到达一个水准，其实就算这个车再便宜，它也会变成是一个风险。因为很多人会用了一次之后，哇，怎么这么脏啊？我的前面的用的人又不照顾我。环保意识抬头，共享理念崛起，日本人正用这2个关键字打造社区的永续经营。TVB 新闻陈佑祥、郭祥玉在日本的采访报道。有机会到古巴走走的话，会发现有不少美国老车在街头跑。不少观光客造访的时候呢，也都会特别花钱，要特别搭这样子的老车。这也成为了另类的古巴旅游特色，而且还成为了一门非常赚钱的新兴行业哦。那么，古巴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经典的老车呢？其实也跟它过去被制裁的历史有段关系。带您一起来看看。引擎发出老式汽车特有的声音，大批古董车车主集结上街，沿着同一条路线前进。这样的游行每年都能在古巴街头看到。
除了雪茄，古巴更为人所知的是满街跑的古董车。粉红色的雪佛兰，蓝色的凯迪拉克，光是美国50年代经典车款，古巴就有7万辆。乘坐老车游街，更是观光客造访时不能少的行程之一。Un carro antiguo para los cubanos es parte de nuestra identidad, es parte de nuestra vida cotidiana y damos gracias a que se hayan detenido en el tiempo. 古巴街头为什么有那么多古董车？得话说从前，在1940年和50年代，古巴财力雄厚的中产阶级对美国车情有独钟，首都哈瓦那当时几乎成为凯迪拉克之城。 Shortly after Fidel Castro came to power in 1959, a ban was placed on imported cars and car parts. American tourism to Cuba came to a halt, and 1.4 million Cubans left the country, leaving behind their families, homes, and cars. 卡斯楚掌权，有钱人纷纷逃跑，美国又对古巴实施贸易禁运令，车子坏了没得换，修车师傅只能发挥创意，延续老车寿命。You have to look for alternative pieces. From Toyotas, Nissans, parts from other cars. La adaptación del motor lo más difícil. The hardest part is to fit the engine into the car. You have to center the motor perfectly. 直到今天，这些经典车款替古巴赚进了另类观光财。在古巴开着老车载客，1小时赚到的钱比当地医生1个月的收入还要多。Being a driver in Cuba is a career path. That's one of the few career paths that allows you to kind of make your own money and not depend solely on the government providing it for you. 不过也有车主热衷于搜集古董车，愿意砸大钱维修。对他们来说，汽车不只是生财工具，更是最亲近的好朋友。Para mí es algo como un amigo. En otra entrevista me preguntaron ¿qué es para ti tu carro, gringo? Y yo le digo un perro. Digo ¿cómo tú vas a decir que es un perro? Digo el perro no es el mejor amigo del hombre. Él es un perro. 随着古巴走向开放，现在车辆也能够进口，有人就担心古董车的身影会逐渐消失在街头。修车师傅就说，要把毕生技术传给儿子，希望这些见证古巴历史的老车能继续在路上行驶。TVB 新闻综合报道。受到美洲贸易战关税的影响，特斯拉今年在大陆第2次砍价了，而且降幅最高呢是达到了25%。除了迎合大陆市场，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特斯拉在大陆可是遇到了强烈的敌人。 受中美贸易战关税影响，美国电动车大厂特斯拉原本说要提高在大陆的汽车售价，但现在反倒宣布降价，降幅最高达25%。This is all about staying competitive. China is the world's biggest market for electric cars. It's already 20% of Tesla's sales. 降价为的就是大陆市场，因为特斯拉在大陆的对手 BYD 卖电动车也很积极。So quiet. CNN 记者走访 BYD 在深圳的工厂，2008年股神巴菲特看好未来，购买该公司10%的股份。It's a big milestone when Warren Buffett invests in your company. 被视为特斯拉的劲敌 ，BYD 车款外形相对朴素，目标就是针对一般民众，价格更是亲民，只有特斯拉的一半。Tesla's price now is still a little bit expensive for many people. We're quite open to competition. We welcome more and more industry players. BYD 年产10万辆电动车，远胜于特斯拉不稳定的出货效率。但特斯拉要赢对手，也并非完全没有胜算，因为大陆近期批准了特斯拉在上海盖电池工厂，无疑将有助于提高产量。TVB 新闻刘婷婷综合报道。继续把镜头转到的是泰国曼谷，曼谷昭披耶河这边，您知道吗？有一群水上居民，他们用自制的潜水头盔，天天到河底下寻宝。这群人还被称为是泰国的印第安纳琼斯哦，因为有人真的在这河底找到了古文物，甚至还发现黄金。不过当局打算要拆迁老旧的社区，所以现在这群人恐怕没有办法继续河底捞金。มันมืดฮะมันมองอะไรไม่เห็นมันมืดหมดน่ะแล้วก็ลงไปพอถึงพื้นดินนี่เราก็ต้องใช้คำเอาใช้ประสาทมือเราเนี่ยคำนู่นคำนี่ก็คำไปเรื่อยๆนะจนกว่าจะเจอเหรียญเจออะไรพวกนี้他们被称为泰国的印第安纳琼斯，靠着潜水到昭披耶河底寻找贩售古代文物为生。เป็นดินเผานะสมัยอยุธยาสมัยก็คือสมัยก็อยุธยาเป็นดินเผาถ้าขายก็ตัวนึงก็ประมาณ500
2人一组，驾着木造小船到河中央，船下了锚，先双手合十，祈求神明和祖先保佑。然后寻宝人下水，同伴帮他戴上头盔。这种自制潜水头盔，重量超过20公斤，让人能迅速沉到水底。头盔连着一根橡胶软管，不断输送空气下去，在水下呼吸也没问题。昭披耶河开发历史悠久，河底藏有许多宝物，最常捞起的就是有100-200年历史的硬币。อย่างเงี้ยรอ10ถ้าอย่างนี้ก็เป็นเหรียญพวกรอ6รอ7เหรียญสยามอันนี้เป็นรอ4อันนี้ก็จะเป็นเหรียญเก่า运气好的时候也能捞到黄金。If I find something underwater that I think could be gold, I bite on it. คือองค์ไปมันจะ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ธรรมชาติธรรมดา Most metals have a bitter taste, but gold doesn't taste of anything. It's heavy and smooth. I sold this ring for 800 euros. That was a while ago. 听起来很好赚，但河底寻宝收入并不稳定。有时候一下水就有收获，有时候好几个小时什么也没摸到。另外，由于河水浑浊，下了水什么都看不到。昭披耶河一些段落水深更达16公尺，为这些泰国淘金客增添危险。พวกสังกะสีแล้วก็พวกปลาอะไรพวกนี้พวกปลากระเบนอะไรพวกนี้มันก็มีอยู่พวกแก้วพวกของโลหะก็มีพวกสังกะสีพวกตอไม้อะไรพวกนี้บางทีมันมีทุกอย่างนะในน้ำบางทีไอ้ต้นไม้มันลอยมาอยู่ใต้น้ำเนี่ยมันก็มาพาเราก็แย่มันมีทุกอย่างหลายๆอย่างใต้น้ำของเรามองไม่เห็น寻宝人说，他们下水常常会受伤，不过由于时间自由，收入高于基本工资。最重要的是，这是代代相传的生活方式，让这些寻宝人大多不愿放弃传统，迁居陆地。My family has lived on the water for decades. I'm a treasure diver like my father and my grandfather before me. We never learned to do anything else. If we have to leave our home, I don't know what the future will hold. 泰国为了美化曼谷市容，计划拆除老旧的水上社区，在远离河岸的内陆为他们提供新家，还限期这些居民搬离。但不住在水上，寻宝人无法继续以潜水寻宝为生。昭披耶河这项100年传统，只怕就此消失。TVBS 新闻于思颖综合报道。好，常常去日本玩的民众一定就知道了，在这个日本的车站，很多地方就已经很好逛、很好玩了。我们就带您来看看，在东京上野这边，它有一个梦幻地下车站，还被称为是东京秘境车站哦。主要是因为它在1997年的时候，因为乘客量减少而废站。不过呢，它在废弃21年之后，这座车站重新开放了。它是以期间限定的方式让游客入内参观，所以呢，还不是每个时候去都看得到。电车呼啸而过，不说没人知道，这里其实是东京地下车站。上野这个地下车站，京成电铁旧博物馆动物园站，外观看起来西洋味十足。1933年竣工开通，当时一度被称为上野公园玄关口。1997年因乘客减少而废站，长眠在东京地底下。今年の4月なんですけれども、東京都さんの方からこちらの旧博物館動物園駅の駅舎が歴史的価値があるということで選定をいただきまして。因为东京都一句话废站相隔21年，近日重获新生。駅の内部はすっかりきれいになっているんですが、壁の落書きは当時のまま残されていまして、この駅の歴史を感じることができます。车站留下游客涂鸦，还增设玻璃墙，让游客写下到此一游讯息，甚至保留了20年前的售票口原始样貌，让游客忍不住惊呼赞叹。東京の秘境駅です。当時。京成电铁还和东京艺术大学联手，把地下车站变身为地下一廊，赋予梦幻车站新生命。到明年2月前，游客都有机会朝圣。TVBS 新闻综合报道。